天叫我儿与变形的泡泡秀，我们要进行泡泡秀比赛。泡泡秀比赛规则：第一回合接泡泡比赛，四人以手心手背形式两两分组，每组中其中一人制造泡泡，一人接泡泡，接住的泡泡保证不破掉即算成功，30秒内接住泡泡多的队伍获得胜利。第二回合制造泡泡比赛，每组各派一名代表，限时30秒，30秒内制造泡泡多的队伍获得胜利。第三回合套人泡泡比赛，利用大泡泡圈分两次制造泡泡，分别要保证大泡泡的高度超过站立成员的人头部分，以及大泡泡可以罩住蹲着的成员，两次成功次数多的队伍获得胜利。三轮比赛结束后，胜出者有棒棒的奖品哦。比赛开始吧。我们已经知道这个比赛规则了，对不对？我们要进行两两分组，手心手背啊，来，手心手背。啊！这个方向，我这个方向好不好？厉害！我要用大哥先石头怎么着？不输的队伍先开始啊！一会儿呢再计时30秒，加油！对，加油！魔力大哥，开！一石头剪刀布，一，赢了！赢了！赢了！泡泡，你来接泡泡怎么样？好，姑姑来接，我来制造。我要从羊刀喊开始。羊刀，你可以喊开始了。开始。哇！第一个，哇，那么这不算不能好。哎呀！哇，漂亮！哦，一个，一个，哇，两个，漂亮啊！三个。我猜他们是四个，我也猜是四个，开始，开始，没事，第一个失败，一个，哎，碎掉了，一个，这个一个，一个，两个，哎呀，不是两个，这个是两个，现在两个。三个，时间到。我们还多说了一个。对的，第一回合我们郭郭胜利了。那我们第二回合就是比30秒之内谁制造的泡泡更多啊？这一次可以魔力大哥先开始，郭郭你要加油啊！魔力大哥加油！刚才因为我和珍珍已经制造过泡泡了，所以呢，这一次只有你们两个可以去制造泡泡了。啊，我是游戏黑洞怎么办？你要我相信第二局魔力大哥一定会赢。魔力大哥已经准备好了，你会告诉杨导。哎呦，出师不利。我怎么有不强的？我可能要赢的，对吧？我可能要赢的。开始。一个。两个，到底几个呀？两个，3个，4个，5个，五个吗？四个，5个，6个，五个，时间到。五个，时间到。OK。五个，平了吗？怎么办？石头剪刀布吗？好，你们石头剪刀布，石头剪刀布，加油！耶！赢了！
对，要不然蝈蝈我们让他们先来吧。嗯，真的吗？我是啊，那好，珍珍你在这儿坐好，珍珍你再往前一点，珍珍再往前一些。这是这样，哇！哦，加油，魔力大哥！加油，魔力大哥，能不能套住珍珍呢？我珍珍，三、二、一，开始！他们能不能超过珍珍的头呢？加油！一，开始，开始，开始！这是什么呢，魔力大哥？这样一碰着，哦，这样的，哦，还是没有成功。没关系，为什么没关系？因为你觉得我们也不能成功吗？不可能。有可能不能成功啊！那现在到我和蝈蝈姐姐进行挑战了。好，现在就是魔力姐姐、蝈蝈姐姐的 show time。我们零分，没事，没事，没事。好，看看我的魔力姐姐、蝈蝈姐姐的泡泡袖。玩具学校的官方微博，那我们下次见吧，拜拜。